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赵丽颖、杨幂顶流之争，谁更胜一筹？嗨呀，大家伙！清明档这是要炸裂啊！赵丽颖、杨幂85花顶流双姝，新片同天上映，这是要再现 battle 的节奏。网友们纷纷表示，钱包已空，就等着看好戏了。话说，这俩人也是相爱相杀多年，简直就是娱乐圈的《甄嬛传》续集。想当年，赵丽颖还没红透半边天的时候，老是被当成杨幂，那场面，想想都替她尴尬。后来，两人又都靠着于正的剧火了，这顶流之争的戏码算是彻底拉开帷幕。这次电影撞档，可不就是火星撞地球吗？先唠唠赵丽颖的向阳花，冯小刚导演，女性群像，这配置冲着奥斯卡去的吧？一群初遇姐妹花，抱团取暖，逆风翻盘，这剧情想想都燃。赵丽颖演女主高月香，其他姐妹团的成员那也是一个比一个精彩。兰西亚山花烂漫时里的实力担当，豆瓣9.6分可不是盖的。绰妮、王菊无所畏惧和爱很美味里的扛把子，演技杠杠的。还有程潇，虽然演戏经验少了点，但人家是女团出身，自带流量，春晚舞台上也亮过相，妥妥的话题女王。不过冯导最近几年的作品怎么说呢，有点像过山车，忽高忽低。而且这电影改编自小说叫《改往事》，原著有点冷门，观众基础薄弱。赵丽颖作为一番，这压力堪比珠穆朗玛峰啊！感觉就像让她穿着高跟鞋爬山，还得保持优雅微笑，难。再侃侃杨幂的《长安的荔枝》，大鹏自导自演，这是她的舒适圈啊！虽然官方宣传主打大鹏，但谁不知道杨幂才是真正的流量收割机？粉丝们早就望眼欲穿，就等着看幂姐的第36部电影了。这电影改编自马伯庸的同名小说，原著热度杠杠的，书粉基础雄厚。大鹏的导演水平也在线，拍小人物的故事，他可是高手。更绝的是，杨幂在片中演男主的妻子郑裕婷，还是个当妈的角色。这可是她阔别多年再次演唐朝戏，上次的唐宫美人天下仿佛还在眼前。这波回忆杀估计能赚足老粉的眼泪。还有张若昀演的杜甫，这阵容简直是神仙组合。但这部电影也有点悬念，大鹏虽然擅长小人物题材，但能不能 hold 住大制作，还得打个问号。至于杨幂的演技嘛，怎么说呢？一直是个薛定谔的猫，时好时坏。这次能不能突破自己，就看他的造化了。两部电影各有各的亮点，也各有各的风险。赵丽颖这边导演名气响当当，但电影 IP 冷门，冯导近期的口碑也让人捏把汗。杨幂这边 IP 热度高，演员阵容豪华，但大鹏导演经验略逊一筹，杨幂的演技也是个未知数。这就好比一个老司机开着老爷车，和一个新手司机开着跑车，谁能赢，还真不好说。其实，娱乐圈这种顶流对决的戏码屡见不鲜。想当年《小时代》和《后会无期》同天上映，郭敬明和韩寒的恩怨情仇也成了大家津津乐道的话题。还有前阵子的《流浪地球2》和《满江红》的票房之争，更是闹得沸沸扬扬。所以说，明星之间的竞争，有时候也是一种营销手段，能制造话题，吸引眼球。话说回来，赵丽颖和杨幂两人从出道到现在，一直被拿来比较，一个走励志路线，一个走时尚路线，看似风格迥异，却都在娱乐圈混得风生水起。这次电影撞档，对两人来说，既是挑战，也是机遇。谁能抓住机会，证明自己，谁就能在这场顶流之争中拔得头筹。
2. 并非人人都是赵丽颖。37岁杨幂新剧是农村妇女，肌肤光滑太不真实。3月份的剧是真是热闹的不可思议。年代剧一个接一个六姊妹，刚播完北上紧接着上马，现在杨幂主演的新年代剧也要登场了。杨幂和欧豪主演的年代大剧《生万物》马上就要和大家见面了。赵丽颖开始演绎农村妇女角色后，杨幂也注意到了这个角色的优势，随即进军年代剧领域。杨幂这位话题女王，每次她的新剧上线，都会引发一阵热潮。24年连续推出的3部作品接连失利，这次的《生万物》能不能扭转局面呢？实际上，杨幂演的角色大多数都是一些名声在外的人物，这次演农村妇女真的是头一遭。原以为她会从失败中吸取教训，迎接新的转机，真没想到作品还没上线，预告片就被骂得体无完肤。精致的面庞，白皙的肌肤，标志性的双眼皮，这些独特的明星特征，让人不禁惊呼：这真的是个普通的农村妇女吗？杨幂转型，杨幂的演艺之路可谓崎岖不平，不过她一直在拼命保持着突破自我的动力。她年轻时就凭借《宫》这部剧踏入了演艺圈，之后的一系列作品让她摇身一变，成为大家心目中的偶像。偶像剧曾让杨幂成了流量明星的代表，尽管她的演技在不断提升，她的偶像剧形象依然难以摆脱，甚至成为了她事业的羁绊。最近，杨幂明显察觉到了这一点，开始挑战一些跟以前完全不同的角色。在《哈尔滨1944》这部谍战剧里，她尝试了与偶像剧截然不同的冷静与深邃角色。不过，这部剧的表现却没有获得观众的热烈反响，演技虽然有了些提升，可还是没能彻底突破。接着她参与了电影《狐妖小红娘》，原本希望借此展示更丰富的表演层次，结果却遭遇了演技浮夸和缺乏灵魂的批评。转型可不是一朝一夕的事，特别是像杨幂这样的流量明星，想要突破自我就得和以前的形象划清界限。在《生万物》里，她扮演的农村妇女形象，初看好像是个很不错的机会，既能秀出她的演技，又能摆脱过去那种花瓶的标签。可惜的是，观众并没有感受到她所期望传递的乡土气息。相反，她的每个眼神、每个微笑，甚至每一寸肌肤，全都让她在剧里的环境中显得格外突兀。造型和演技真是乱七八糟。《生万物》是一部描绘抗战背景下农村女性奋斗历程的剧集。故事里的女主角宁秀秀是个从城市嫁到乡下的女人，经过了剧烈的社会变化和家庭风波，最后她成了妇女解放运动的重要领袖。这类带有女强人特质的角色，往往戏剧冲突很强，也就是说演员的投入很多情感和精力，才能把这个角色演绎得更立体。杨幂的表演似乎没有真正抓住这一点。从造型上看，杨幂的外貌跟角色设定差距挺大的。她的脸部轮廓还是那么精致，散发着都市的气息。尽管为了角色，剧组给她化了乡村风的妆，还弄了个有点乱的发型，可还是挡不住她脸上那种明星的光辉。她的肌肤还是那么光滑，像小宝宝一样细腻，笑起来依旧散发着都市女性那独特的温柔和光彩。这样的外表差异，让她和农村妇女的形象形成了明显的对比，观众很难把她和角色连结在一起。而且，杨幂在演技上也遭遇了不少挑战。虽然她在这部剧里尝试了一些新鲜的表现手法，比如说更加稳重的台词，甚至努力抛掉偶像的包袱，展现真实的素颜，不过她还是没法完全融入角色。杨幂在剧里的哭戏虽然挺拼，但情感却有点不够，给人一种有些生搬硬套的感觉。她的面部表情显得有点做作，尤其是那种常常抿嘴的动作，让人觉得不太自然。
没本事就别乱来。对杨幂而言，转型真的是一场冒险，尤其是要挑战一个和以往形象截然不同的角色，观众的期待肯定会非常高。她以前在偶像剧里演的青春花旦角色，让她赢得了众多观众的欢心。可当她试着转变形象时，观众未必能一下子就习惯这种变化。尤其是《生万物》这部剧一曝光，不少网友纷纷表示了疑虑。当剧照和路透片段陆续曝光时，杨幂饰演的明秀秀却没能给观众们留下什么深刻的印象，反而引来了不少吐槽声。有网友在社交平台上留言：“这还是那个杨幂吗？她到底在演啥？怎么看着一点也不像农村妇女啊？”更有网友直言杨幂的演技真不怎么样，特别是剧中情感爆发那部分，根本看不出她的内心挣扎，情感转变也显得很生硬，感觉就像在演偶像剧一样。提到85花，赵丽颖肯定是当仁不让的代表。当年赵丽颖演的《幸福到万家》，真的是把农村女人的形象展现得淋漓尽致。要把农民，特别是农村妇女的角色演得好，最重要的就是要有那种真实的质朴感和生活的深厚积累。农村妇女的造型其实不需要太多的修饰，头发扎在后面，穿着简洁大方，身上甚至带着些许岁月的痕迹。这种简单可不是粗糙，而是经历了生活的洗礼，展现出的自然风貌。皮肤不再是那种光滑的像小宝宝一样，而是有点日晒后粗糙的感觉。双手可能因为干活而显得有些粗糙，可正是这些细节展现出角色的真实感。在《幸福到万家》里，她的眼神透着一种顽强与韧性，虽然生活给她带来了不少磨难，但她依旧怀揣着希望和勇气。真正的农村妇女可不会过于做作，她们的情感往往是深藏不露，展现的更多是一种细水长流的韧性和细腻。赵丽颖用她那细腻的肢体动作和眼神互动，把这种内敛的情感展现的真是淋漓尽致。扮演一个农村妇女，关键不在于表面上的粗犷或悲苦，而是要用真实的内心和细腻的情感去理解和诠释这个角色，把那种扎根于土地和生活中的韧性与温情真实地传递给观众。赵丽颖的表演正好抓住了这一点。杨幂的未来发展方向相当值得期待。这次转型的失利，大家都在想，杨幂未来能否在影视作品中找到新的发展方向呢？这个问题引发了不少关注。尽管杨幂在演艺圈奋斗了10多年，依然有不少人觉得她的演技有些浮于表面。她太看重自己的外貌优势，反而忽视了角色内在的情感深度和表现力。可这并不表示杨幂的演艺生涯就此暂停。实际上，她依旧蕴含着巨大的潜力，只不过她要从这次失利中吸取经验，真正把握角色，深入体验生活，去领会剧中人物的内心情感。她不能只靠耀眼的外表和偶像剧的标签，而是得通过扎实的演技来打破这些束缚，创造出更丰富的角色。未来的杨幂或许可以试试更贴近生活的角色，比如都市剧、现实主义剧集，甚至是历史剧。她可以通过更真实的演绎，去打动观众的心。要实现这一目标，提升演技，理解角色，内外兼修是关键所在。眼下，杨幂依旧在转型的关键时期，期待她未来的作品里能摆脱外表的束缚，更多地展现真实和多层次的演技，赢得大家的认可和喜爱。尽管生万物没能为她的转型打开一扇窗，但这并不代表她的演艺生涯就此画上句号。如果她能够认真看待自己的演技，跳出偶像剧的束缚，真正领会每个角色的深意，那么她的转型之路必定会迎来光明的未来。